马桶我都不明白了，你啃个骨头非要跑到我肚子上啃干啥呀？你不能去其他地方啃呢，你你掉到我肚子上干啥呀？弄得我肚子上，你看看，大家看看，大家看看，哎呦喂，都是他的骨头上弄的骨头渣，还有他的口水，你恶心不恶心？马桶，你咋这个熊样子呢？你咋这个熊样子呢？你啊，你干啥呀你？啊啊，你个神经病！你给我去一边吃啊！我这看见你我都过来，你又来，哎呀！你想咋？你要死啊你马桶！你怎么那么腻歪人呢？你啃骨头，你去其他地儿啃，你别来我这儿啃。你看他多腻歪，大家看多腻歪。你把我身上弄的，你自己看弄的啥熊样子了？你给我洗衣服吗？哎，这小怪还能要吗？还能要吗？你咋这个熊样子了，马桶？又来！哎呦，这危险！滚蛋！你干啥你？你不小心误伤着我了，可去球了！跟你说，这辈子就彻底拜拜了！你给我滚啊！你都不能自己跑到其他地方啃吗？你看他腻歪，哎呀，我怎么那么服你的劲呢？你果然那么粘人呢你？啊？哎呀，我掐死你我！没见过这么粘人的狗，你看你这熊样子，哎呀，谁受得了这样的狗啊？你看看你啊，粘人精，你哥，你是要气我吗？啊？你是觉得我之前拿大鸡腿、大鸭腿缠过你，现在拿着你的臭骨头跑到我跟前啃，啃得嘎叽嘎叽响，啊，还这吧唧嘴，你是为了跟我报仇吗？你是为了馋我吗？气我吗？你看又来了！哎呀，你这破骨头谁吃啊？你这破骨头谁吃啊？马桶，没人吃，滚蛋吧你！一个破骨头过来叼过去，你去其他地方啃，别在我这啃，滚，走你，走开，去啃的哪都是，去下去啃，下去啃，马桶，下去，滚！哎呦，我让你下去的，你掉个个把屁股朝着我，你又在沙发上啃来。馒头，大毛笔我给你拽了啊！馒头，我说你没，馒头，尾巴要不要了？你大尾巴要不要了？我给你拽掉了，馒头，滚蛋，去下去吃。你下去吃。哎，滚！你扔下去，下去吃。你别上来了，你再上来，你看这破毛病。哎呦，惯的不成样子了，这傻狗。哎，这个气话，你看，撅着屁股啃，真的个信球狗啊，狗，那信球。